妈耶！Let's go！我每次啊，他们点人的时候，我都得……这是谁的针眼啊？俺们家这一把，我跟你们说，谁起来能无敌呢？我起来。我起来能无敌，这把就得我起来，知道吧？猴哥能把头发弄一弄，太难看。弄完了，好看了吧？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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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不是上来一血没了吧，老妹儿？啊？哎呦我操！一血确实没了，但是是俺们家的，可以接受啊。饮 马这个英雄呢，必须得时刻的保持他是推线的状态，所以呢，哎。俺们这些兵人可以先补补。好，最后抠他一下。舒服！还有这一个拍地板。人马人呢？不见了。饼干该吃就吃，攒着也浪费。饼干可以给30块钱。够不着，别别别别别！扣一下，饼干吃了。等法力流血袋好了再扣他啊，这不着急。而且他现在已经没有血药了，他已经没有水晶瓶了。再抠一下，啊，他吃了个饼干，这波不怕啊，人马传不了，我们塔下收兵就行了。
先来个小反甲。休息两天，气色好多了，是吗？有什么用？他马上要死，我跟你们说。跑了。跑的可是挺快呀，人儿跑没了，他交船了。我有传送。这一波我跟你们说啊，这个传送不交，这就是上路我们打出来的优势，知道吧？这波大招我决定留着，我不交，不是大招啊，这波传送，这波传送我决定留着，给他180块钱的160吧，给他160块钱的小优势啊。死他！来，哎呀，我操了，兄弟！没用，我死不了。这都没打死啊！哎呀，短了，杀了一个可不太行了。差一点点呢、啊、这波下来没双杀属实是不应该，挺难受，没双杀。潘森咋这么狠呢？晕倒二，血亏还好，还好，还好。
哎，一换一，一换二，哎呦我操，血钻，哈哈，血钻。我说这石头人拆塔，他有点慢。这么半天连个塔皮都拆不掉。两层我就已经很开心了，你知道吗？哎，两层我们其实就已经很开心了啊。这波潘森可能会飞我，因为他没有地方飞，不过没有关系，我有大招。烦人呢，那么烦人呢，跟我赛跑，跟我赛跑。哎呀，我 Q 完你，你跟我赛跑。我们不回家。哎，让他抠，这波塔下不给他收。来个布甲海啊、嗯！中路得守来，先杀豹女来扣银马。别扛他，吃药来 ，nice， 上他身，我不要你 ，nice， 这波插个眼儿来，003，포탑이파괴되었습니다곧포탑방패가사라집니다看看人家猫咪。猫咪都主 Q， 你没发现吗？老让我主 E， 那哪有虚区呀？这波那不太好拆呀，反正拆了呢，我们应该也拆不掉什么玩意儿了。啊，潘森放大了。上面插个眼儿，应该不能来人。那银马其实现在已经没啥用了，你知道吧？一个小破三项，屁用都没有。俺们家还是 EZ 加猫咪。哎，可以啊，把上路塔给他拔了，省他来回游。往中路走一波，可以走走试试。那潘森干啥呢？罢了，不上了。那边有包女，不好上。杀三个差不多了。中推是可以的，
点一打二死了，死了其实也活该，让他死去吧。这小黄毛其实已经有点无敌了，猫也有点无敌了，我们就更无敌了。阿卡丽小无敌，梦魇没什么用，梦魇没用对吧？不让他打，这不能白给他啊，这玩意儿不能白给，白给又断一波节奏，不给插个针眼。来了，他打不了那么快，没事，他们家没有人。前面扛住，基本上就是通杀。Nice， 银马什么意思？你以为你能跑得了啊？哟，可以啊！哎呀，不交闪现好。感觉这个闪现交的吧稍微有点随意了，不过无所谓了，反正这把已经拿下了。Let's go。 我给你送到他身边，我就走了。Nice 呀，多了几个跳弹呢。这是多了多少个跳弹呢？这得记一记跳弹的位置了。这位置有一个，这位置有没有？你这也就是后头有人，没事杀来吧。兄弟我尽力了。 Nice 啊，加血呀，死了。尽力了兄弟，尽力而为呀。来一口，哎，哟，这怎么死的呀？来个耀光，等一等啊，等等钱。小黄毛20分钟三件套。问这把怎么输？
结束。